网易娱乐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音乐剧演员郑云龙，欢迎收看《娱乐新鲜派》，解锁我和你的无限可能。可否用3个词不剧透的形容一下即将在东方卫视开演唱会进行的表演？3个词是吧？不剧透。不剧透，新鲜、经典和串烧。这1年过去了，你觉得自己最大的成长和收获是什么？成长就是岁数大了1岁，然后收获很多，因为干了很多以前从来没做过的事情。这1年音乐剧也慢慢好起来了，我觉得市场也越来越好，所以这是很开心的事情。那看到自己的粉丝就随便女孩们这个队伍越来越壮大，是什么感受？就是大家辛苦了。那你觉得2019年对你最重要的3件事是什么？2019年对我最重要的3件事是什么？深入人心是2018年的事儿，是吧？对。行，那就不算深入人心了。最重要的3件事是什么？我太难了，太难了这个问题。首先，这个2019年，我想想啊，想想，这影响最大的3件事是什么？这问题有点难。是不是特别像工作汇报？对，因为我是平时不太想这些的，想不出来。演了我人生当中的2部话剧，第1次跟第2次，这是一个突破吧，新的突破。然后还有就是对，就参加了很多这个综艺节目，其实还蛮有意思。以前对这个可能没有那么感兴趣，也没有接触过，但接触过还觉得其实挺有新鲜感的。还有就是年底最近看了几个戏，很喜欢。这1年你觉得最感动的事情是什么？最感动的事情就是自己成长，心智上，包括思想上、性格上，都成长的挺快的。成长表现在什么呢？是更理解别人，还是更理解自己？我一直挺理解自己的，但是我以前其实不太理解别人，然后现在变得多理解别人了一点。那你最有成就感的事情是什么？最让我感觉有成就感的事情，就是有更多的人关注到音乐剧了，真的比1年前多太多了，这个还真的挺有成就感的。剧场做的越来越满了。现在是不是已经习惯了自己的票一开票就全卖光这件事？现在还是一开票就能卖光吗？希望你永远都这样。那这1年你最开心的事情是什么？这不问了吗？不一样。不一样吗？最开心的事儿就是我感触挺深的一件事儿，就是这几天，然后因为去看戏，然后跟以前的老朋友们都有。我最近年底基本上一直在上海，就是活动啊，包括工作比较多，然后他们有空经常聚一下。前几年到了年末的时候，很少有我的这帮朋友同时都在演出的，就说明市场真的变好。因为市场需求量大，你的戏才有更多的机会去上演。就是每天他们基本上都是在各种戏的排期上演出，就没有很多时间。我比如说我这段时间来在演出啊，你来看啊，就基本上大家都没有时间来看，都是各自在忙各自的。这个我真的很开心。不管是引进的也好，中文版也好，原创也好，真的很多，基本上天天都在演，你看都看不过来的，1个月都看不过来。这个我觉得非常好的一件事情。那有很多就是新人音乐剧演员嘛，那你有没有比较推荐的？比较推荐的新人音乐剧演员，我去看过《书我恋》，然后看了《音乐之声》，有的之前是学这个的，有的之前不是，有的不是嘛。然后，跟他们也经常会交流一些东西，我觉得他们对音乐剧的热爱和兴趣都越来越大。那我们吃饭在一起，从进门开始就一直在聊白天排练的事情啊，今天你这个歌啊，我这个歌啊，你那段戏我那。我说这个他们都不太理我的，坐在那儿，那个盛全他们就鹏演完戏来的，然后就是想跟我交流一下。就我那天去看那个音乐之声，然后其实大家都在为了这个事业，为了音乐剧去贡献自己的力量和想法。然后我感觉到他们站在舞台上那种快乐。鹏演完音乐之声给我发了一个这有200字的微信，很晚了。他的末场演完了，
然后他给我发了很长的一个微信，然后我就问他，我说你演豫剧开心吗？站在舞台上开心？他说我太开心了，我从来没这么开心。我说那就一直演下去。他说好的，我一定。就是我感觉大家都在慢慢变化，这帮孩子们都在慢慢长大，这个是我很开心的事情。那你对他们有什么建议吗？就是能多演就多演，演员是需要在台上一场一场演出来的，包括我自己，所有的音乐剧演员，包括我这帮朋友们，音乐剧演员真的不是一个节目能成全一个音乐剧演员，这是不可能的，真的是需要付出时间去磨练。你像我跟嘎子10年前就进这个行，经历过太多了，所以我的这帮弟弟们，他们需要走的路还很长，所以我希望他们继续好好努力，用心。如今是有越来越多人知道和关注你嘛？那对于你而言，会觉得责任变得更重吗？那肯定了，关注人越多，责任越重。而且作为演员来说，真的是好不容易有这么多人来走进剧场去看音乐剧，那你真的要把最好的作品、最好的状态拿出来。就我前两天去看戏，我真的很开心，因为大家真的都很厉害，太厉害了，真的，他们敬业、努力，不停的在突破自己，不停的一步一步的，真的是尽自己最大的可能性去饰演各种各样的角色，去完成各种各样难度的作品，他们真的很厉害。网易娱乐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音乐剧演员郑云龙，欢迎收看《娱乐新鲜派》，解锁我和你的无限可能。然后这一年其实你也就尝试了话剧嘛，然后话剧的综艺，那你是抱着怎样的心情或者心态去做这些尝试的？就是我是希望提高自己的业务能力，话剧很有魅力，语言的魅力，表演的魅力，这个不演看着觉得很简单，你自己尝试一下，其实对演员要求真的很高的，就学到了很多。然后明年德林也会接着演，就希望在这么一个好的作品上多演一些场次，多在台上跟这些老师们、前辈们多的合作，在台上大戏会让自己越来越好。最近也是去了脱口秀嘛，就吐槽大会，哪有感受呢？就是别扭，比较别扭，因为比较尴尬的是，就是我去的这期基本剩下人我一个都不认识，然后你在这种非常尴尬的情况下，又要去吐槽别人，打扰了。但是给我一个感触很深的，多少岁怎么说出这种话？多少岁？我94。这个吐槽大会这个节目都是真实的，就是你必须要接受的。就是这个很有意思的一个节目，就是你没办法逃避很多东西，它有的是开玩笑也好，有的是真的是戳你的伤疤也好，但是你都要坐在那儿接受。就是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点。可能我看综艺的点比较奇怪啊，就是可能很多人去看这个觉着损人啊，对吧？但是我觉得好的在于给人的感觉很直接、很真实。这是更像一个演说，就更像一段独角戏的演出。其实吐槽很难的。我一开始不知道，我那天录节目看那个卡姆，哇，就是专业的这个脱口秀演员，跟我们完全就不是一回事儿，就完全很有魅力的。他在台上就很有意思，他就说什么你都觉得很好笑，还是很有技术含量。那你觉得你自己是有吐槽基因的人吗？没有。之前就是在某节目里边戴口罩跳舞嘛，那如果让你摘下口罩，你还愿意跳这样的舞吗？哎，对，我跟你说这个节目啊，这个节目有意思，它的点很有意思。这个头套选的时候就以可爱、美观、胖乎的这种原则去选的，但是我想的太简单了，我那个头套是最沉的，因为我那个头套是整个这一圈全都糊在里面的，而且这个我的这个颧骨，这叫颧骨是吧？一直是位置这样的，所以我是整个说话也说不清楚，唱歌也唱不清楚，又闷，是泡沫做的。但是呢，很神奇的是，你戴上这个东西会给你安全感，比较会治疗那种社会恐惧症啊、人群恐惧症啊，会有很好的治疗效果的。就是说，
你感觉你戴上这个以后，你就莫名的想做一些奇怪的事情。这个也是当时那个导演组跟我聊的时候，也有说别人也是这样，我是觉得不太可能。然后我戴着，哎，就是很有些突发奇想的一些想法，戴上以后，匪夷所思的行为，但很多都没播啊，也不太敢。对，但是很有意思，蛮好玩，就是有点太遭罪了，哇，太热了啊！那像深深的其实他们都参加过嘛，然后给你留个建议嘛，我经验分享。没有哎，他们没有跟我提过头套要怎么选，从来没有。我们三个时代关系太不好，不要过分，可能也是有惊喜。然后于婷老师也去，但是对啊，半夜给我打电话嘛，我都快睡了。而且我听不清楚他说的什么，特别吵。这是我第一次跟现场录节目的人电话连线，什么也听不见。对，我就能听见一点打就打一点，就是因为是除了迪哥，剩下所有的那些人的声音全是糊的，所以我不知道他们在说什么。就很难能听得见。像你拿到这几部戏，那大家现在都是在催你的剧评，那你可否简单的就是评价一下的？就评价过了。对，就是这个，就是看完了之后的第一个反应，最直接的反应。这个就是剧评，就是它有剧透的成分。如果剧评写的很详细的话，我还是希望大家能自己去看啊，去欣赏。就真的很好看。因为这3个戏我之前或多或少都有一些了解，但是真的比我想象的要精彩很多。那比如说《仙女二》这种话术，是有什么新的看法？其实我是好久没跟小林在一块儿演戏了，然后上次跟他演戏18年，然后之后也没有看过他很多别的作品，但是这次看我感觉他功力又涨了。然后很感动。那老朋友刘师傅的面试这个很精彩，非常非常精彩。然后我去探班的时候，我先去的化妆间，然后他见我弟，你来了。但白天都在排《春日觉醒》，然后晚上要来演这个，真的耗费精力体力非常大的一个戏，我感觉他很疲劳，所以就是希望他多多休息一下，因为这个 interview 这个也是属于非常心累的一个戏，其实，然后他的表演很精彩，非常精彩。然后马蒂尔达也是最近上海的一个热门事件。对，马蒂尔达，这个跟我想象一样的厉害。第一次看完整版，真的很好看。电视关于即将是原版回归嘛，然后这部剧对于你而言有什么特别的意义吗？其实现在想想呢，就是还是想把这个作品让大家看。如果我不参与这轮复排的话，就遗憾在于，我当时参加这个戏的时候，没有很多人去关注音乐剧，因为这个作品我很喜欢，但是我不想参与的原因就是隔的时间太短，没有很多新的东西、新的感悟放在这个角色、放在这部戏里。因为我很珍惜这个戏，所以会想很久，到底要不要演，就最近去看了很多戏以后，我觉得还是要演。再不好好努力就被落得越来越远了。我的这帮朋友们真的是，你现在他们一年都演了多少戏？今年几个月演了4、5个戏，小林也是一直小林还做了导演，再不赶紧的锻炼自己就会差很远的。那你说这个话好像很自豪的。对啊，那肯定为他们开心啊，真的为他们开心。因为想想原来的日子，再想想现在，确实变化很大。其实这个每个演员都很开心。就是想问你对角色有没有新的理解，所以这个问题是变身怪医吗？那这个得等排完练和演出，演完几场再问。到时候你要再找我，就到时候给你寄个小视频告诉你，然后你播一下。当时，那是不是有地暖的话就可以和你做朋友呢？地暖是比较奢侈。昨天晚上我去了菜菜家，有地暖，但他不舍得开一次老贵了，所以他也不开。就地暖是很奢侈，因为我是北方人，上海的冬天，哇，那种湿冷和那种潮湿，就哇，你就开地暖会心情会很好。
显得自己没那么孤独。上海帮现在人数众多嘛，那可否分享一下你几个朋友家的特色？琪琪家的特色就是什么都有，想吃想玩想喝想拿都可以，就是玩意儿非常多，稀奇古怪的什么都有。还有谁？李皮老师。就是比较高级，很漂亮。对。那2020年你还有什么样的计划可以分享吗？然后会保持现在的工作节奏吗？哦，那可能会比现在工作节奏还要再忙一点。变身怪医已经，哇哦！我整个可能这半年都在演这个戏，去很多地方。哦，1月13号发布会，对，发布会那天见。